谢谢你又让我重新找回幸福。喊振宇的再次重逢，让恩莹误以为幸福之神再次降临。我结婚了，我为了忘记你无所不用其极。我爱你。你疯了。当我的地下情人恩莹，我拜托你不要叫我的名字，说不定我真的会杀了。直到幸福再次遗弃了他，恩莹累了，决定向命运低头。我想跟恩莹结婚共组家庭。你是因为你爸的手术费，你回家一趟。要跟亨宇结婚的人来了。6月29日晚间7点，未来戏剧台《白色谎言》。